亲爱的 H， 穿越多年的繁华市井，在街头品味人生，逐渐成为我的本能。这似乎很像当年你刚认识我的状态，一只流浪的小猫，东窝窝，西住住，安居而不忠诚。亲爱的 H， 你占有我的脚，这是我的脚唯一只绑上对你思念的黄丝带。我支持感情跛脚，支持不论逃亡至何处，都得带着你的影子一起逃亡，一起横渡夜雨。亲爱的 H， 你爱上了我的夜，夜因你更黑更暗，但没有你，我将更哀伤欲绝。但你早已是我的曾经了，你这个曾经曾占满我生命的空间，我的生命彼时没有腾出空间来让其他的生命发芽。虽然你曾经在我生命的上空燃起最壮大的火焰，以最持久的灿丽烟花，但一切终将寂灭。时间扑了火，且吸进了我上空所有关于你的空气。亲爱的 H， 你已经成为悬挂在我爱情心口上的一把锈刀，缓缓地、缓缓地刺在胸口，不剧痛，不锋芒，但有痛。你也像是我童年手中握有的一把弹珠里光泽最暗淡的一粒弹珠，暗淡岁月里不舍遗弃及吸收我掌心最多汗水所致的美丽色泽。无论有再新鲜的彩色华丽弹珠来到我的掌心，我从未丢弃你。你不是我爱情赌局里的筹码，你就是我，要我如何丢掉我自己呢？亲爱的 H，离开你后，这些年不知道你过得好不好。想起你，绝无仅有的一种想念方式，沉默，沉默。你常想念我吗？我想，即使你想起我，想的可能也是那种绝无仅有的我的不好吧。或者该说，我们从来没有离开彼此。只要呼唤你就现身，你就是我的阿拉丁神灯。虽然愿望不会再实现。虽然你呼唤时心里总是痛得像是要爆炸了。我来纽约时带着你唯一的一张背影的照片，望着太平洋的背影，几年后你寻回原路觅我，我依然是那看着你的背影离去，你的背更驼，是更哀伤更失意的姿态。而是你教会我姿态这件事，让我的灵魂和身体至少可以偶尔好好的相处。你是此生唯一我真正从骨肉血水里渗出的爱吧，因为人生走到中途，却也真的是知音之爱再也难寻了。但我常梦见你死了，孟书姐，这代表悬念未了。你也是此生给我最严苛课题的人，也是我的终身悬念。因为你一开始就为年轻的我站上了感情最经典的位置，从今往后。我的感情都只能走下坡。太过年轻就建立爱情经典地标时，往后的感情只能一路的从地标往下滑。我虽然曾经渴望生命再有另一个你出现，好让我这止不住往下滚动的爱情球体可以就此打住。我渴望有人来拉提我的感情，好让我往上坡走。但我知道相同的记忆难再重逢。亲爱的 H， 冬雨将息，云阴晚雷风，阴阴的午后，自家的屋前海域茫茫。行到生命关口的红绿灯时，我总是不免会想起你，不用呼唤就呼上我生的你的灵。日子又依恋又厌倦，时序如风随水流转，又是多少年过去了。人世最后是安心度日已是幸福，但安心谈何容易。时间经过，爱情不一定会给答案。多年后消逝关于你的讯息，不知道属于你的困顿是否已昂然走过。你手里的波仍是空空的吗？脚底扬起的飞尘会不会让你的眼睛流下泪来？生命总是挥洒走时的，至于你我，人间人寰，伤过你几次，想起好多事，以为早已经是过去的事了，却还是隐隐感伤。多年前，你曾经大声地问着年轻的我，
你说你不要站在边界，你究竟要进场还是要退场？今日这个问题又再次干扰我这颗已然逐渐老化的心。站在边界是我的生命课题，我既不想孤单，也不想进入人群，这究竟是如何的边界之边界，我不得而知。我只知道我只和边界有关。亲爱的 H， 常一个人晃来晃去，我想这是天性，我的恶之花。你是天鹅或是赤鸟呢？天鹅垂死前沉默不再歌唱，赤鸟死前却发出美声天籁。你刺中我的要害，却又让我耳聋，天籁如同飞鹰。连你都打不开我心底的密室了，那上帝还把钥匙交给了谁呢？为什么自你离去后，我再也找不到我所失落的钥匙？而密室依然是密室，我还有机会进入未曾进入的深度吗？当我想起你，常有隔世之感，那种醒来处在隔世的感受，屡屡让我想要痛哭流涕，好像卡夫卡式的小说人物的荒谬感，是无处可寄魂吗？